糟糕，鸟都在看我怎么办？鸟都在看我，糟糕！我要走哪边？走这边好了。那边到底有没有路啊？看一下。这里好像有一点点路，要不然这么多人。他们都注意到我说，那边有人。走这里好了，这样不会离他们太近。虎头蜂。哦，这里到底是要怎走？我只要硬着头皮跟牛一起走。通常他都无法度，就只有甲牛做伙行啊，专心行好啊。